2023年觉得热烈的事情，可能很多东西不会外在的去表现，但对我来说，每次完成一个新的作品，在自己的心里都是满怀着热情和冲劲。那收到大家热烈的回应，那又是另一种热烈的反馈。期待这份热情在2024年能够持续的燃烧。2024，希望自己在快乐方面能够前进一步，自己拥有更多的快乐，也把自己的快乐传递给身边的每一位朋友和自己的歌迷朋友。